54元。切骨头要切掉活了。收到了啊，慢走点。把这个去不去了？不去啊？去了，这就不要了，扔了啊。从中间劈开了啊。装成2个袋子吧。酥，我这手没那么大，该不那个啥，行不行？一边一半啊。等会儿拿个袋子装一起啊，稍等。来，您的45的，行，看看。鹅针40一斤。没有做鸡胗鸭胗，做的是鹅胗子。45是吧？对，45的。支付宝到账45元。收到了啊，慢走。洒了不是？哎呀，我都怕你弄洒了。来，你弄点。我去给你拿个一庆盒子，你等着。你要啥？32一斤，都是前蹄儿。露露，拿你一个一庆盒子，那个谁用一下，大广用一下。这一份多少钱？给，别走了。来，15一斤，要多少？老有。一整块的，这块怎么样？切不切？切一个。好。这个没2斤，32一斤都是前蹄儿啊，猪蹄都是前蹄儿，软烂脱骨。就是从那边刚弄到这边10来天。这边就搭了个这个棚，我们那厨房挪这后边了，在后边这前边宽敞嘛。之前在那边太挤了。没有做牛脸，15。有瘦的呀，这一盆都是瘦肉。15的，15的啊，稍等一下啊。猪头肉上吊的，32一斤前蹄儿啊。我给你拿了个这一次性盒子，你用完了给那个谁，给露露。你不是那个啥，就着你那个袋子，给你再拿个袋子。28的啊，给你拿点收。一样的，28块。我给你再套个袋子，你别给人家那盒子弄那个啥了的。不是，那包装干。那是把肉放嘛。我弄一小给大家尝尝。尝尝，给瘦肉，尝尝。给看看行了，给你装纯瘦肉。我装点了。给你装点行。装多少？28的扫吧。装一半吧。你要是我也是一块装。啊，还没要完了。加那大块装点呢。大块的啊。好。够不够？这块不是。